跟你讲，若要看一个生态系统敢有健康，上重要呢，就是看这个所在敢是有真侪生物。不过即马呢，这外来种一直伫咧入来，也够有生物在休困的所在拢被破坏，嘛，让咱台湾的生态出现危机。全村的人拢出来，大家金雀找的是沙氏变色蜥。这种蜥蜴是为古巴来外来物种，探足紧的大量入侵，甲昆虫食掉，嘛，让本土的蜥蜴活不落去。本来估计大约一万多只，想袂到嘉义县政府以抓一只二十块奖励的方式，98年就抓到89000多只。不过无人知影到底抓了无，所以县政府今年要提50万继续来抓蜥蜴。有钱是有诱因的。也是啦。抓了之后，现在观察它有没有繁殖还是减少，它的族群有没有减少还是繁殖，所以现在还没有办法确定。对对对。另外，数量剩不到100只的马祖鱼，虽然是保育类动物，不过伊大个所在煞无受到保护。面对像国光石化这种开发案的威胁，可能会消失更加紧。林务局嘛表示，离完成设保护区进前，任何开发案的宽平，拢要更加严格来审查。我们中华白海豚的保育的专家。就进入了环评这样的一个程序里头，我相信中华白海豚的保育工作是不会因为它的经济的开发而受到影响。不管是大量入侵的沙氏变色蜥，还是特别消失的马祖鱼，这单一的生物所遇到的危机，拢代表生态失去平衡。若无严肃来面对，恐惊就失去上珍贵的生态多样性。记者林静梅，台北报道。